睡觉打呼很大声，小心不是睡好，是心脏在哭。风趣幽默 YouTube 脚本，你是不是有朋友或是自己睡觉像在伐木？你以为是睡得香 ？No， 那可能是你呼吸在罢工。医生说打鼾不只是吵，还可能让心脏、脑袋都快气到黑掉。打呼到底多危险？很多人觉得我打呼是因为我睡得好，医师不是，那是你睡到差点没气。根据医生说法，大概50%的鼾友，其实在睡觉时会突然呼吸暂停，就像影片卡住一样，只是差别是你卡住的是生命。长期这样，人会怎样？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，半夜猝死，几率你的身体表面在睡，你的心脏在里面跑100公尺跨栏。医师说，小朋友长期打呼会影响脸型发育、咬合、专注力、学习力。所以如果你家小孩成绩突然掉，不要先骂他，先看他是不是晚上在缺氧。打呼的罪魁祸首有哪些？医生说，打呼的原因很像在玩扭蛋，你永远不知道是哪个零件坏掉，可能是鼻中隔歪掉，扁桃腺变巨人版，舌根太厚，下巴太小肥胖，脂肪真的会把呼吸道塞住，甚至是甲状腺问题。总之，你看起来是在睡觉，但你的呼吸道是在应急通道，像台北捷运早上8点。医生教的改善方法，医生没有叫你马上开刀，他建议先这样做：生活调整，简单版本，减重，肚子小一点，呼吸道不会被肉肉抱住，戒烟戒酒，尤其喝酒，呼吸道直接瘫软，不要仰睡，不要再跟枕头深情对望了，规律运动，身体强，呼吸道才会挺。医生会看你的状况，做内视镜检查后，可能建议微创鼻中隔手术、扁桃腺切除、腺样体切除，小孩常用悬雍垂颚燕成形术，俗称把呼吸道打通。听起来很可怕，但比起让心脏每天熬夜加班，这些手术温柔多了。打呼不是他睡得很熟，而是他的呼吸道在努力求生。不要等到心脏累到罢工，早检查，早摆脱打呼人生。如果你身边有人睡觉像在叫魂，或你本人半夜常被自己打呼吵醒，赶快分享这支影片给他，留言告诉我，你或你室友的打呼音量是冷气升级还是工地钻地级。我们下次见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